退休演員吉恩·哈克曼 Gene Hackman 死亡調查的要點。退休演員吉恩·哈克曼 Gene Hackman 幾十年來一直是電影界的傑出人物。他與妻子隱居度過了最後幾年，患有心臟病和阿爾茨海默氏症。對哈克曼和他的妻子65歲的 Betsy Arakawa 之死的調查，描繪了這位95歲的奧斯卡獎得主在死於心臟病前最後幾天的悲慘畫面。一周後，芳村死於一種叫做漢坦病毒的罕見疾病。以下是一些要點。哈克曼可能沒有意識到他的妻子在一周前就去世了。哈克曼先生展示了晚期阿爾茨海默病的證據。新墨西哥州首席醫學研究員希瑟賈雷爾博士說，他的健康情況非常糟糕，他患有嚴重的心臟病。我認為最終這就是導致他死亡的原因。賈雷爾說，所有跡象都表明他們的死亡時間相隔一周，並補充說，他很可能不知道他已經去世。前紐約市法醫邁克爾巴登 Michael Baden 博士說，他認為哈克曼因為阿爾茨海默病而受到嚴重損害，在他生命的最後一周無法處理妻子的去世。這對夫婦過住隱居的生活，幾天都沒有被找到。當 Hackman 和 Arakawa 被發現時，屍體正在腐爛並帶有一些木乃伊。這是聖達菲海拔近7200英尺、2200米的特別乾燥空氣中的體型和氣候的結果。聖達菲警長阿丹門多薩 Adan Mendoza 將這對夫婦描述為一個非常私密的家庭，這給確定他們死亡的時程表帶來了困難。賈雷爾說，哈克曼去世時肚子裡沒有食物，這意味住他最近沒有吃東西，但他沒有脫水。門多薩說，調查人員沒有發現任何跡象表明哈克曼在芳村死後試圖聯繫任何人。我們所有認識他的人都應該去看看他。Artist Q 白畫廊的共同所有人斯圖爾特·阿什曼 Stuart Ashman 說，他很珍惜在當地一家普拉提健身工作室與 Hackman 的相遇，他們經常在那裡交流故事。我不知道，這真的很可悲。阿什曼說，而且他比他早一周就去世了。我的上帝！漢坦病毒被認為是芳村死亡的原因。芳村可能於2月11日死於漢坦病毒肺綜合徵，這是一種通過受感染的齧齒動物糞便傳播的罕見疾病。那天他出去辦事，在一家雜貨店、藥店和寵物店停了下來，然後回到了他們位於一個封閉式社區的家中。芳村如何接觸漢坦病毒尚不清楚，但當局表示，調查人員在這對夫婦財產的一些建築物中發現了齧齒動物的跡象。賈雷爾說，芳村在去世前可能已經出現了病毒症狀，類似於流感症狀。該病毒可引起嚴重的，有時甚至是致命的肺部感染。雖然漢坦病毒遍世界各地，但美國的大多數病例是在西部各州發現的。哈克曼已經從著名的演藝生涯中退休。哈克曼在漫長的職業生涯中，曾在數十部戲劇、喜劇和動作片中扮演惡棍、英雄和反英雄。除了在頒獎典禮上露面外，他很少出現在好萊塢的社交圈子裡。幾十年前，哈克曼和芳村像許多其他藝術家一樣，避開了明星，把聖達菲作為他們的家。1980年代中期，他在加利福尼亞的一家健身房遇到了古典鋼琴家芳村，他們在10年結束時搬到了聖達菲。他們在普惠布洛福興的家坐落在一座小山上，可以欣賞到落基山脈山麓的景色。在新墨西哥州的最初幾十年裡，哈克曼經常出現在州首府周圍，並於1997年至2004年在喬治亞州奧基夫博物館的董事會任職。哈克曼的朋友圈很親密，不怎麼出門，
但有時會在市中心被發現。